听到材料你会想到什么？材料就是工业之母嘛，那就是我把它比喻成一道好的材料，这就是一个好的菜肴。那材料就像配料一样，有了好的材料才会做出一个好的菜肴。那材料系到底在学些什么呢？分成2个部分。那第一个部分就是会有一些基础的课程，还有一些专业的课程。那基础的部分就是认识材料，也就是你要认识一些金属高分子或者是一些材料，那还有材料的选择到应用。那再来是专业的部分，就是你要通过哪些制程，然后去得到，然后最后就是得到的这些材料，那你要去做它的分析。主要就是专业的部分就是以制程跟分析，那制程的部分就是厨师的角色。那厨师的角色就是你要挑选好的材料，然后得到良好的性质这样子。那分析的部分我把它比喻成美食评论家，就是透过厨师煮了一道好菜，那美食评论家就要去分析，这道菜好不好吃。那就像我们做出来的材料，我们要透过仪器去分析它的性质好坏，那我们会分成物性、电性还有光学特性等等一些分析。那这是一个循环，就是制程做完之后做分析，那分析出来的东西如果还可以再改进的话，就是透过制程去改善，那这是一个循环。材料大概可以分成金属材料、高分子材料，还有陶瓷材料跟生医材料。我把它比喻成人的个性嘛。金属的话，就是你把它想象成它外表其实刚烈，可是它是内心可以柔软的，那它可以弯折。那弯折的部分就是它可以塑形，然后可以做工艺品等等。那高分子材料的话，就是能屈能伸，然后很多变，它可以做成保特瓶或者是塑胶袋，然后它会有韧性，比较可以拉伸。像胖胖瓶的话就会比较硬，然后透过这个分子量的调控，会得到不同的性质。陶瓷的部分，我把它比喻成一个人，就是固执，一不小心就心碎，就像我们的陶瓷杯，它很坚固，可是一不小心摔到地上就破掉了。生意的部分就是随和好相处，那你就要想说，它如果要应用在人体，可能会考虑它的亲肤性或者是生物相容性等等的问题，怎样才算是好的材料呢？那就要看它是做哪些用途。举例这2个材料，就是金属材料跟高分子材料。用途来说的话，工业的话，你就会想到说，工业就是要安全，那就是需要保护性嘛。那金属就有这个特点，它就是强度高，受到冲击的时候又可以吸收这个冲击、耐冲击的部分，所以才会选用金属材料作为钢鞋的部分。那假如说你是想要休闲跑步的话，我们就会比较趋向这种舒适性的高分子材料，然后它比较轻量，强度比较低，所以你跑步的时候会比较轻松。材料系的核心领域呢，就是分成这4个部分，就是数理的知识应用，还有材料工程实验，以及材料检测分析跟逻辑整合解决问题的能力。数理知识应用的话，就像是语言一样，就是跟工具一样。那在工程上面，我们为了方便沟通，我们会使用一些公式。那就像说一个现象或者是定律这样子。材料工程实验的话，就是因为我们有学一些理论上的一些知识，那我们透过实物的结合，就是做一些实验，然后去验证这个理论是否合理。在材料检测分析这部分的话，系上会有很多机台，然后就是会熟悉机台的检测手法啊，然后那就是要考取证照。那我们会分成是一张制程的，然后1张 A 级的检测跟2张 B 级的检测。逻辑整合解决问题的话，就是要分组讨论，会有一些课程。材料系4年的课程的话，大一的时候试水温的部分就是你不能划水了，就是会被当，就是所以要认真的读。课程的部分就是分成基础课程，然后实验的课，还有制程的一些概论。基础课程就是认识一些简单的材料，实验课程的话就是会踏入实验室，然后去认识一些实验室的一些设备。制程的部分就是要学习你要怎么知道就是这个材料是怎么做出来的，那制作出来的时候透过什么制程我们可以做到什么应用。材料科学导论，那这个就是让你认识到说这个工程材料其实就是有金属材料，还有陶瓷，还有高分子材料这些。还有基础课程跟实验课程一起的是普通物理跟化学，就是会有一些定律，然后你要知道这些材料特别的性质，那会有力学，还有热力学，还有电子学，还有光学等等。化学的部分就是会有新的物质产生，那物理的变化其实就不会产生新的物质。制程概论的，像前人的一些炼金术，用哪些设备做到这个材料这样子。那大二分流的部分就是我们会对应老师的专长，那选择专题的老师，那这个就是为了大四的时候发表做准备。在这些过程中，其实你可以跟老师或者是学长姐去讨论。专题选前会的话，就是为了让大家知道系上的教授都是有哪些专长。那专题就分很多种，有陶瓷、能源，还有金属跟仿生、生医，还有高分子跟电子，还有一些其他的材料。那个时候我是怎么选择的呢？那我那个时候就对太阳能比较有兴趣，然后就上网搜寻太阳能。那看看现在的趋势是
大概是怎么走，那就会查到一些专有名词，像有机太阳电池或无机太阳电池。那如果你对太阳电池有兴趣，其实也可以上网查一下，它们到底有什么差异。大二的课程的话会比较重一点，基础课程这2个部分就是热力学还有物理野键。那热力学的话，就是说在不同的温度下，材料的性质其实会转变。水跟冰其实都是由水分子所组成。那在不同的温度下，在25度的时候其实是液体，那降至0度的时候，其实它就是一个固体。那透过温度的转变，它其实物质会有形态的改变。物理结晶的部分就是它会从原子最小的单位去做微光的角度去了解一个原子去怎么堆积而成的。那透过排列的方式导致性质的差异。那再来是大3攻读实习，就是工研院的，就是那个时候其实就进去的时候就人生地不熟嘛，然后在后面我会在特殊经验的时候再特别去分享。那大4的时候我就是有成果发表，我们研究的主题是太阳能电池，专题让我学习独立思考，然后我要怎么去选用材料，然后透过材料之间的搭配，然后要透过什么制程去制作出一个太阳电池。后来就是觉得这个思考还蛮好的，然后就想要继续往研究所去专精这样子。那专题方向的话，那系上同学都会做哪些呢？那我举了3个例子。那第一个例子是像做生医材料的人就会想说，这些材料可以用到人体内，那可以侦测这个癌细胞。那高分子的话，就像我做的太阳电池，那你想说高分子它好像只能做石化产业，其实它还有更多的应用。就像它如果是导电的高分子，那它就会可以应用在太阳电池，透过材料的吸光，然后转换成电子，那可以传输出来，然后得到一个能源的应用。那第3部分就是制程的模拟，那就像说我们在金属加热的那种高温炉里面都是那个会有金属锭嘛，然后丢进去之后，我们加热之后里面其实会有很多杂质。那我们要透过制程模拟的方式，如果里面放一些就是惰性气体，让这些气体往上跑的话，它可以把这些杂质去除掉。那透过模拟的方式，我们可以达到让这个零件有良好的品质，这样子。材料人心中其实都有一个科幻梦，就像想要做出一个那个隐形斗篷，然后还有一些可弯式的萤幕啊，然后我自己想要做出很厉害的眼睛，就是感测器。像我们材料人就是透过这些 AI 这些大数据，然后我们可以更知道现在世界上有哪些材料，那我们去合理的判断，然后去做一个整合，就是期望自己就是在大数据的环境下不要被取代，然后就是要跟 AI 做好伙伴。